你来成都好多年了？ 6天。成都越来越国际化了，来自非洲福德国的黑人哥哥都跑过来卖塑胶炸酱。哦，这是加了臊子的哇？翁焖没有？没有翁焖的嘛？我们了嘞。没吃过。没有。翁焖你听得懂不？听不太懂。就是把它盖满，懂了吧？把这个臊子要盖满。嗯，对。和转晓得不？啊，不错。哦，和转晓得，哦，可以。啊，你的四川话相当好啊！哦哟，这个臊子还挂了杯的哦，味道也是拿一了的哈。我这个不喜欢面的，都又加了一碗清汤牛肉面，支持非洲小哥哥在成都创业。哦，你还会和抄手馅啊？会，他们教我都会。时间到没有？时间差不多。他这个四川话水平，没得专8嘛，起码也有6级了。把成都名校其中唯一一个没考起大学的老娃娃，简直整惊得五体投地。其中的5名肄业生吃黑锅的面绝配。我们。啊，就因为那个4种馅软点儿。出去叫你看，肄业生嘴巴都这么嚼，咋得了哦？来，宰了对门子，一杯咖啡，一个佛跳墙，准把你的嘴巴皱得到了嘛？简直不安！坐了路边，还在那夸夸其谈，和我们时毕业生求实务虚的风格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上菜吃饭，哎呀，硬是哦，多了盘奇中，人生巅峰要说一辈子。这条巷儿太好耍了，每家每户的老板，你可以在我这儿端菜，我可以在你这儿坐斗。我吃完面还没来得及掐转来，黑哥哥已经先跑回来，在沙发上约起看欧洲杯了，更是古今中外一家亲说，倒也符合成都这个城市包容的气质。听我冲壳子，不要管吃啥子，我的日常，你的天堂。